塞纳和格瑞维亚都可以使用的一个中控密封隔音条。很多车友都说塞纳和格瑞维亚的噪音大，你要知道你的噪音来自于哪里。首先呢，是我们前面的这个地方啊，我们前面的挡风玻璃跟中国盖板它都是没有完全封死的。你们如果用手去摸的话呢，就会发现里面有一条缝隙，而且啊，这个缝隙它是直接通向发动机的。然后咱们这台车不是叫油电混合的一台车嘛，但是在40码的时候呢，它是纯油介入的，所以发动机的声音会比较大，它也会通过那个缝隙，发动机的声音传到我们驾驶舱里面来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呢，我们在前面去搞了一个中控密封隔音条，然后安装的方式是很简单，不需要你去沾胶水，不需要你去打螺丝，用手这样放上去，按压一下就可以了。装上去之后，是不是比原车的那个缝隙也要稍微美观一点？它也不影响你原车任何的功能。